Hello， 欢迎来到露露讲聊话第6集啦。这一集里面呢，我要跟大家分享，其实养仓鼠是世界上最容易养的动物跟宠物啦。你不信啊？不信我就以3点来跟你讲啦，好不好？第一，养仓鼠最容易养的地方就是它很容易养，很容易喂养。在很多宠物店里面呢，仓鼠其实是比较让人省心的小动物，只要能够给它准备足够的食物跟水呢，它就自己来了的，都不用你烦了。但是有时也要时时刻刻做主人，也要时时刻刻保持那个你的仓鼠吃的东西跟水的卫生不要太过肮脏啦，对不对？那这一类所谓的仓鼠要吃的零食呢就有也好，没有也好，那都无所谓的。OK， 即使主人有事要出去外面搬东西，要几天才回来你只要准备够的水跟食物，仓鼠自己就自力更生了，都不用你去烦了。看到吗？养仓鼠是多么的容易。第二呢，就是养仓鼠其实是比你养狗养猫还是养猪更加方便跟容易清洗的。它不会像狗猫猪样子到这边乱小便大便，然后你还要去给它执死，这样麻烦。仓鼠呢，它们在笼那边，它们有固定的一个味道，它们会去那边自己拉屎自己拉尿，而且它们本身也没有什么臭味的，所以养仓鼠是最简单的。OK， 只要你懂得在一个3到7天里面清理1次就可以了。那第3呢，就是你有没有看过狗猫或者猪会自己去冲凉呢？仓鼠本身就会自己去冲凉了，这就是我们养仓鼠最好的一个好处了。我们会自己冲凉，你只要准备好我们要冲凉的那个设备在那边，我们就会自己钻进去打滚而且是非常非常可爱的看到你有时都是忍不住想要 kiss 我们一下的，那是不是觉得养仓鼠很容易嘞？又会自己冲凉啦，又不用你执屎执尿啦，然后只要你出去外面，你也不用担心我们没有会找不到吃你只要准备好那个水分跟那食物袋，我们就会自己吃了。那当然，如果你很想养仓鼠，或者你想要知道更多仓鼠的资讯还是什么的话，欢迎你来 join 我们露露仓鼠资讯站的 group 里面，所以我们可以跟你分享更多有关于养仓鼠的知识欢迎你加入我们 group是免费的。OK， 拜拜。